东非国家乌干达21号国会压倒性通过反同法案，将来只要涉及同性恋行为或是性别认同者，最重是可以被判处死刑。非同志但是支持或赞助 LGBTQ 的活动者，也有可能会遭到起诉。不过乌干达近来积极拉拢西方投资者，总统或许会选择不签署法案来换取经贸的利益，但是保守的社会恐怕是也不会接受。乌干达国会周二以387票对2票压倒性通过反同性恋法案，不只禁止同性恋行为，性少数等性别认同也将被定罪，最重可被判处死刑，而家人、朋友和社区都有责任向政府举报。It was also intended to protect our cherished culture, the legal, religious, and traditional family values of Ugandans. The bill is also intended to protect our children and youth who are made vulnerable to sexual abuse.Through homosexuality and related acts. 乌干达原本就视同性恋为违法行为，法案也明列，若以同性恋行为为目的诱奸或贩运儿童，最高可面临终生监禁。个人或机构支持或资助 LGBT 有关的运动、组织、出版和广播，或散布相关媒体素材，也会遭起诉和监禁。尽管乌干达当地的 LGBT 族群曾批评反同情绪将迫使他们暴露在网络及身体暴力的风险中，但总统穆塞维尼自己就曾公开羞辱同志。在他的威权统治之下，异议言论都遭禁声。The homosexuals are deviations from normal. Is he deviant by nature or by nurture? We need a medical opinion on that. 非洲有30多个国家禁止同性恋关系。很多当地人也持以保守的宗教立场和社会价值观。尽管2014年乌干达宪法法庭曾废除一项内容极其类似的法案，理由却是出席投票的议员人数不足。这次的法案在总统签署后就会正式生效。不过，总统穆塞维尼已多次暗示，这项议题不是优先关注项目，他也可能选择否决法案，继续与西方投资者保持友好的关系。公视新闻梁彦编译。